耗尽的废旧电池，淘汰的手机电器，报废的交通工具，当他们被丢弃后最终去了哪里？当下中国工业化和城镇化的快速发展带来了日益丰富的物质选择，但也产生了越来越多的废弃物。如何将这些城市矿产物尽其用，成为经济高质量发展过程中亟待解决的问题。连日来，记者实地探访上海首个国家级生态工业示范区——上海自贸区金桥片区。这里的工业生态从排放达标到节能减排，再跨越到循环经济和低碳经济，种种探索和首创，为上海的生态园区提供着宝贵经验。四号车间呢是我们的主要的一个拆解车间，那现在呢拆解车间呢应该是在这个行业里面，在汽车拆解这个行业里面都公认我们这个设备是最目前来说是最先进的。在上海老港工业园区，记者走进新金桥环保汽车拆解项目的厂房，中国国内首条自主研发的智能化汽车拆解线展现眼前。我们的所有车辆的运输呢都是进入我们的滑轨自动运输的，这边都有很多传感器进行定位的，到了位置以后它会自动停下来，再进行一些预处理，预处理结束以后就油液全部抽走以后再送到第二后面这个工位呢，是做这个四门两盖的。这里每年可实现30,000辆燃油车及新能源车的回收拆解，相较于传统的暴力拆解，新金桥环保所采用的是精细的拆解方式，并非一剪了之。汽车拆解这个行业本身就大部分的拆解企业，如果您去看的话呢，基本上都是两个剪切机，车来了啪嗒啪嗒一剪，把里面一些发动机啊或者什么把它挑出来就结束了。那我们这边呢最终呢我们想做这个二手零部件这块，把整个价值能够再挖掘出来，所以呢我们安排的拆解呢是相对比较精细的一种拆解方式。随着新能源汽车的不断普及，可以预见到未来新能源汽车的拆解比重将会逐年增大，这对汽车拆解又提出了全新的挑战。这些这辆车就是新能源车，它的主要价值部件就在于它的锂电池，锂电池一般占整车价值比例一般在50%左右，相当于这个电控系统应该是价值比较高的，然后评估外观评估下来可以进行一个回收再利用，所以我们要把它标识出来进行拆解。我们整个车在进场之后会有我们一个专业的人员标识出哪些零部件具有二手再利用的一个价值，然后生成一个二维码，然后功能会扫描其中的二维码，识别出哪些零部件具有二手利用价值，然后进行一个定制化的一个完整的回收再利用。如果是能整车进入到完整的二手再利用的话，我们整体的碳排放会远远要低于直接资源化的一个回收。数据显示，2020年上海汽车保有量440万辆，每年汽车报废量将达到26万至35万辆。目前上海具备资质的燃油车拆解企业有7家，每年实际拆解报废汽车总量仅为7万余辆，仍存在超20万辆的拆解缺口，有待企业进入填补。上海市节能减排中心副总工程师、绿色低碳发展部主任金颖强调，随着第一批新能源汽车的电池接近报废年限，新能源车的回收利用更迫在眉睫。这两年上海乃至全国的这个新能源车这个发展是非常非常快的嘛，当时上海市应该是在12、13、15就开始在推新能源汽车，所以说当时第一批的新能源汽车的那个电池已经接近到一个要报废的这样一个阶段了，所以说汽车动力电池的一个回收和再利用一定是上海未来这两年亟待要解决的一个问题，所以说他做这一块的话是工作呢是非常的有意义的。采访中，金颖还谈到了如何让退役的动力电池发挥余热，从而实现资源回收和梯次利用。动力电池的这个再利用这一块的话，大家都提到两种类型的利用，一种是完全拆解的利用，另外一种是梯度的梯次利用，就是说你这个电池虽然说在汽车上是不能用的，但是你还可以，比如说我可以做一些储能啊等等的。所以说目前呢，国家也在抓紧制定，就是关于这个电池用于储能的一些技术标准。那如果说像这种就是我们的一些新能源动力电池在车上不能用的话，它又是符合我在储能电池的储的那些标准的话，那也可以做一个梯度的利用，等到实在不行的话我们再把它去拆解，那这样的话我整个的一个物品它的整个的一个循环利用效率是最高的。从制造到制造，循环经济理念一直贯穿着金桥产业迭代。上海新金桥环保有限公司楚永仪告诉记者，
拆解白色家电过程中，他发现越高科技的东西可利用的越少，也为绿色拆解循环经济提供了新思路。我们里面有一条线现在还没用起来，但也可以用了，就是拆液晶的，液晶利用率比实际的还低。越高科技化，其实我们越可用的东西越少越少。那么随着这个科技发展，人家这个材料都复合型了，是吧？那么这个复合型的材料有没有可能能够直接回用，送到那个比如说夏普的东西，我直接选到夏普去，你的原材料直接照例用这个东西来照，然后就做成模具液压，是不是又可以直接使用？那对他来说也减少成本，对我来说也提升了价值嘛。华东师范大学生态与环境科学学院杨凯教授认为，生态型工业园区体现了更节能更环保的绿色发展理念与实践，与可持续发展密切关联，这也是上海打造金桥生态工业园区的意义，可供更多工业园借鉴与推广。我们在这个双碳过程当中，总体来讲，就是通过生态工业园区的这个建设，我们可以更好的朝着这个资源节约、环境友好的这个方向来发展，来使得我们这个社会能够更好的来实现这个经济社会的可持续以及生态环境的可持续。